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，恶目所愿正人佛性，敬天理神赞心福音，所提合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，闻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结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兼论修身存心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偷客欺谋，比见小事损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治昏，患者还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但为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占海善者，大事虚靡国家一闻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文道明聪，纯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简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而留圣儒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故我，万列相感体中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瓦笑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起心正胆神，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鱼汤罪己节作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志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环界辉卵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勿擅改勿有恶心，带入人道纲坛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护持子孝人间美景，孝显门第得名得风，贞子三省克主替己，还乡整心价两冬温，一日三朝文往定省，夫足生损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共为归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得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同替连枝常整大费，兄有弟恭亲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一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嫂不灵，空中照耀无中生有，敌间兄弟挥斥敌心，夫和妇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挥亲相视贵中，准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弘，军人城中国有真享，军阀城间民不聊生，敦人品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
操其心明见，屈远染尘，不污得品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万言直见，唐有味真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中以气贯唐鸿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奸臣不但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谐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岂有孔圣周游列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自觉，所乎一尘。孟子尽善，事端之发。今北义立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撇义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诛五困苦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水吞毡，不昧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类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生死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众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我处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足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是独一心？弓长子细，八卦如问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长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神。古忠义，边草。顺风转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廉失耻。无信非，无耻忍。大也不疑。网络不顺会中断。凯翔大哥，网络不顺会中断。各位前贤有听到无论理者，无修身者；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无伦理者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胖，精辟人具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海长新。逢凶化吉，易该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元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自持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灯。心哉勿乎，直叩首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送弥勒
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圣身穿黄桃心。天真说远挂圣号，等待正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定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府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年领36元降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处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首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姓女洪诗婷，弟子赵长愿礼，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慈悲做主，诸佛菩萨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
祈求战争止息，自所自导，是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圣慈慈昭昭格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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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或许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讲师、各位贤者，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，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各位前贤大家感晚安。谢组长，感谢坛主慈悲，感恩后前人慈悲，感恩各点禅师慈悲，感恩领任护领任，各位点禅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感恩。晚安。